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7月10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印度制造。最近印度在国际社会上，这个叫声名鹊起，印度要硬刚美国。外媒报道说，印度计划对美国征收报复性关税。印度近日向世界贸易组织 WTO 通报，将对美国征收报复性关税。由于美国对汽车以及零部件加征25%关税，冲击印度价值28.9亿美元的出口贸易，印度拟对美等额征收7.25亿美元的关税。印度贸易部长葛亚尔强硬表态，谈判基于国家利益，拒绝美方最后通牒。就是印度硬刚特朗普。那印度哪来的这个底气呢？对吧？他也学大国，跟这个特朗普硬怼回去。今天财新网的有篇文章啊，叫《印度制造叙事》。我们看看财新网它是怎么写报道印度的。这个财新周刊作者叫周晓彤，发自印度新德里。2025年6月12日，隶属印度航空的一架波音787客机从印度西部古吉拉特邦起飞，不到50秒即下坠撞向机场附近一栋医学生宿舍楼，造成机上与地面至少241人遇难，其中包括印度古吉拉特邦前首席部长鲁帕尼。说这一震动全球的空难事故目前仍在调查中。巧合的是，就在10天前6月1日至3日，国际航空运输协会，也就是国际航协年度大会暨世界航空运输峰会时隔42年重回印度。印度借东道主机会，向1600多名来自全球航空业高管及各国政要大力展示其加快航空业布局的宏大愿景。印度总理莫迪在峰会上称，印度已成为仅次于中国、美国的全球第3大国内航空市场。机场从2014年的74个增加至162个。印度发展还是很快的，10年间，印度的飞机场增加了1倍还不止，也处于这个高速发展之中。说航司订购超过2000架新飞机，到2030年，印度的航空客运量将达到5亿人次。与之对照，2024年中美两国航空客运量分别是7.3亿次和9.8亿人次。印度20国集团事务协调人坎特指出，也就是 G20 的这个协调人坎特他说，如果未来印度拥有400个机场，其组成的航空网络可以连通印度3/4的城市。因此莫迪总理希望14亿人都能坐飞机出行。这个印度比咱们也厉害多了，咱们到现在好像坐过飞机的还不到1个亿，我记得有这么个数。莫迪他居然说印度14亿人都能坐飞机出行。就在咱们的脑海里面，印度人出行的工具不都是那火车上都挂了人吗？都不是买站票，是买挂票，火车顶上都坐了人，火车边上都挂着人。大家一说到印度出行，恐怕都是这种景象，难以接受。他未来要400个机场，他现在已经有160个机场。穆迪还称，印度正在成为全球航空供应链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不应只被视为一个市场，也应被视为参与航空设计制造的全链条玩家。也就是印度不光是一个市场，不光是消化你的飞机，人家也要在飞机制造业也要有一席之地，也要分一杯羹。到2030年，印度将打造出一个价值40亿美元的全球 MRO 枢纽，也就是飞机的维护、修理以及大修保养这么一个中心。这番话透露了印度迫切希望成为航空航天制造基地，期待全球航空业巨头采买印度零部件，在当地造飞机。这个我想恐怕是趋势。印度有那么大的市场，要造那么多机场，要买那么多飞机，他当然会拿着这个市场去跟各大航空公司、各大飞机制造厂去谈判了。穆迪的主要思路及市场换技术，一点都不奇怪，一点都不新鲜。
这就是咱们世纪初或者咱们改革开放刚开始做的，就是市场混技术。那印度不过也是采取这个措施，从服务业到制造业，从航空业作为基本基建本身，到全面探索产业链、价值链。国际航协印度峰会后不久，空难惨剧即把印度打回现实。该国航空业认出基础设施不足、系统性脆弱等初级发展阶段。事实上，包括航空航天在内，印度在27个关键制造领域都面临技术、资金、人才的多瓶颈。这个财经网说，印度制造走到了十字路口。穆迪于2014年提出印度制造倡议，欲将印度发展成全球制造中心。10年后，印度在世界银行的营商环境排名从142位跃升至第63位，这个进步还很大。这个营商环境很重要。印度的营商环境在我们的脑海里面就好像叫什么？印度赚钱印度花，一分别想带回家。这个小米就深受其害啊，一个42亿人民币被印度给冻结。在这一块，这个吃亏的不光是中国企业啊，连美国的各大企业在印度都是老老实实交学费。但是现在你看，人家营商环境排名已经到了第63位，提高了80位。同期累计吸引外国直接投资，就是 FDI， 较前一个10年增长了119%。当然，这个我也能理解。按照人民日报的说法，那印度吸引的肯定是低质量的外资啊，高质量的外资那是减少了。所以不要看它 FDI 增长了119%，实际上它都是增长的都是低质量的外资，应该这么理解啊。关键产业出口大增，其中药品出口额增长85%，国防出口额增长超30倍，并从手机进口国变成了出口国。那这个肯定跟小米、跟苹果有关系。财经网说，不过印度制造的进展远远低于最初目标。穆迪本计划到2022年，制造业占印度 GDP 比重16.3%，提升到25%，但2024年这一比重才14.3%，甚至低于10年前。由此带来的就业增长远低于此前1亿个新增制造业岗位的预期。也就是什么意思？印度这10年制造业发展虽然不错，但是不及预期，没有达到穆迪的这个计划。制造业本来要占 GDP 的1/4，结果现在还只有15%不到。印度制造业占 GDP 25%的目标一推再推，现已推迟到2030年。在地缘政治经济乃至军事冲突加剧、美国对全球加征关税等形势之下，印度制造既迎来全球新一轮供应链重构的机遇窗口期，也面临成本增加、原材料获取受限等诸多不确定性。而相比越南、泰国等东南亚国家，丰富又廉价的劳动力、庞大的消费市场，使印度在区域竞争中也凸显优势。也就是印度的劳动力更便宜，它的人更多，是一个更大的一个消费市场。此前一度投资受限的中资企业，近年在印度制造中角色在发生微妙变化。印度国家投资促进机构投资印度高级副总裁纳拉亚南对财经网表示当前新能源汽车动力电池投资火热，但印度还没有足够的充电桩，很多零部件还依靠进口。中国在包括新能源在内很多领域做得很好，两国有很多合作的空间。印度咨询机构联合创始人叫孟鹤亭对财经网表示，海外投资者现在最关心的是在印度做生意的投资难易度、税收结构以及人才储备等。纳拉亚南则称，2024年印度政府对本地前100跨国企业进行调查，了解他们考虑加码投资时最看重的因素都有哪些。排在第2位的是基础设施。我家3个兄弟姐妹分别在新加坡、美国以及加拿大，他们在那些地方能赚到的工资大概是印度的4至5倍。一名印度媒体人士对财经表示，印度大部分精英人口流向海外。截至目前，巨大的贫富差距、根深蒂固的种姓制度、不平等的性别分工等，
仍是印度工业化进程中的绊脚石。印度制造的野心，走在印度首都新德里的街头，随处可见印度制造。马路上偶尔飞驰而过的新能源电动大巴，是由印度规模最大的企业塔塔集团生产。地铁站附近的大量停靠着蓝色共享电动单车，则由本土企业设计制造。而在新城区的大型商超里，几乎所有薯片、咖啡等食品包装袋上都印有印度食品字样。除了政府官员，刚工作的印度年轻人也喜欢在谈话中用价值链、增加价值等词汇，在他们的言谈举止中，似乎把产品附加值更高的部分留在印度是件理所当然的事情。现在店里所有的手机都是印度制造的。6月初，手机零售店的一名店员告诉财经网说，这家门前大招牌上印着 vivo 和三星标识的店铺位于德里月光集市附近。月光集市是当地规模最大、最繁忙的批发市场之一，多数门店主攻中低端市场，一般10来平方米的店面会琳琅满目地摆满中国品牌手机，包括 vivo、OPPO、小米等，也有韩国品牌三星，但受限于消费水平，先有美国苹果手机。这个让我想起了这个所谓的月光集市，那不就是深圳的华强北吗？随手拿起一款手机，财新网发现其背面包装上印着一行，也就是 OPPO 设计，以及一行放大加粗的印度制造字样。目前 OPPO 在印度诺益达有一座制造工厂。实际上，近年来包括苹果在内的手机厂商纷纷加码印度制造。据路透社报道，苹果计划2020年底前把在美国市场销售的大部分苹果手机放在印度生产。美国在给印度加关税的之前，这个库克不是紧急用飞机从美国拉了5飞机，从印度拉了5飞机这个苹果手机到了美国。2024年3月至2025年3月，苹果公司在印度组装了价值220亿美元的 iPhone， 产量同比增长近60%。作为苹果最大的代工厂，鸿海集团亦在加大对印度的投资。2024年8月14日，穆迪在社交媒体上透露，接见了鸿海集团董事长刘扬伟，双方讨论了鸿海在印度的投资计划。鸿海最早2019年1月通过新加坡子公司投资印度子公司2.14亿美元，2021年12月底增资3.5亿美元，2022年末再增资5亿美元。2025年5月19日，鸿海又通过新加坡子公司向印度注资15亿美元，用于扩建印度南部叫金奈与班加罗尔的工厂，其中班加罗尔新厂投资规模将达到26亿美元，计划2025年实现年产2500万到3000万部苹果手机。目前，鸿海已经可以在印度生产苹果 iPhone 16 Pro 和 Pro Max 等高端新品。市场调研机构的高级分析师告诉财新，尽管印度电子组装产业的规模不断扩大，但整体来看，本地附加值仍然有限。中国在关键零部件供应和技术支持方面仍发挥关键作用，也就是印度制造还是离不开中国啊。2025财年，印度电子产品出口增速领跑其他行业，并实现连续3年增长。印度电子产品出口额从2024财年的291亿美元提高到386亿美元，增幅32%，大幅领先于同期出口贡献较大的工程、医药以及农业产品的增速。这三者出口增速分别是 6.7%、9.4%、7.4%。为推进印度制造业发展，穆迪政府于2025年3月大幅增加了生产挂钩激励计划的预算拨款，其中对电子制造、IT 硬件领域的拨款增加 55.8%至 10.5亿美元，对汽车及汽车零部件拨款增加超过7倍，是 3.29亿美元，对先进化学电池拨款增加
超9倍，1800万美元。这是印度版的叫补贴政策。印度它也搞这个行业补贴，激励计划预算拨款在印度制造倡议框架下，于2020年3月正式推出，瞄准电子、纺织、制药和汽车等14个关键行业，通过提供与产量、销售额等直接挂钩的现金奖励，补贴印度本地生产制造成本，最终减少进口依赖。这个行业补贴大家都在学，这是个成功经验。说苹果供应商富士康以及三星电子等跨国公司均参与了这个补贴计划。据印度政府统计，截至2025年3月，该补贴计划累计投资大概210亿美元，累计向12个行业发放现金奖励25亿美元，创造1900亿美元的产值以及120万个就业岗位。也就是印度的这个行业补贴也是取得了一定的成就，但是该补贴计划本身面临审批流程冗长、官僚作风保守、执行效率低下等市场质疑。路透社3月24日援引印度政府官员报道称，部分达到生产目标的企业未能收到补贴，穆迪政府已决定暂停补贴计划，并寻找替代的投资激励方案。这个也就是像极了大国的骗补。你补贴政策一出，那肯定有企业想方设法的骗补，有些正经的讲规矩的企业反而拿不到补贴，那些偷奸耍滑骗补的反而把穆迪政府的这补贴给骗走了。这个在大国是司空见惯，屡见不鲜，所以穆迪准备把补贴计划要停止，要换个计划。美国总统特朗普对全球征税，给印度制造带来了新机遇。2025年2月，在穆迪与特朗普会面后举行的新闻联合发布会上，穆迪表示，印度和美国将努力增加双边贸易额，到2030年增加1倍以上，达到5000亿美元。特朗普曾表示，印度收多少钱就是关税，我们就收多少钱。美国与印度的贸易逆差可以通过石油和天然气的销售来解决。印度的平均关税税率为 17%， 而美国的平均关税税率仅为 3.3%。 他表示，美国将与印度合作开展一项新的技术项目，涵盖国防、能源和太空等领域。截至目前，美国是印度的第2大贸易伙伴。印度对美国的贸易顺差在过去5年不断扩大。据美国普查局数据，2024年美国与印度的双边贸易为1292亿元，其中美国对印度出口418亿美元，同比增长 3.4%； 美国从印度进口874亿美元，同比增长 4.5%。 美国对印度的贸易逆差456亿美元，同比增长 5.4%。 在美国宣布 10% 的暂缓关税前，其对印度加征 26% 的关税，远低于分别对越南、泰国 46%、36% 的关税。但目前穆迪与特朗普的关税谈判还没有最终结论，双方在税率以及大豆、玉米等美国农产品准入方面仍存在分歧。年轻的劳动力结构以及庞大的人口、强大的市场潜力，凸显了印度在新一轮全球产业链重构中的潜能。但其目前在手机、电子、光伏、新能源等产业领域仍依赖中国，而基建能否跟上这一轮产业转移，是未来的关键看点。蔡英文说的，我在想，印度要发展制造业，它首选电子、手机、光伏、新能源这些，也是有原因的。这些行业恐怕这个附加值稍微大一点，非常适合印度，因为印度的人口多，劳动力多，而且相对便宜。你不管怎么说，它14亿人，它是人口第1大国啊。而这个制造业也比那些什么低端的那服装、鞋子等等，比那个要高级，所以它重点发展手机、电子、光伏、新能源。但你要发展这些，似乎它也绕不开中国。有媒体报道说，印度2万留学生来华学技术，大批印度留学生涌入中国985高校，绝大部分学习理工科专业。据报道，中国在印度的留学生仅剩7人，而印度在中国的留学生高达2.3万人以上，恐怕这个数字还要急剧增加。
也就是印度人到中国来学技术。这个恐怕也能佐证这财新网上说的，印度制造在某些领域非常依赖中国。这是第二个，印度制造能不能再上个台阶，主要是看它的基建。大家也知道，特朗普的关税政策，他的贸易战，他不管七绕八绕的，隔山打牛，他最终还是指向大国。由于这个美国它指向大国，包括欧盟也在跟大国谈判。在这种压力之下，这个全球的这个制造业这个产业链啊，就会发生重构，从大国，从欧盟，它要转移到东盟、越南、泰国、马来西亚，这是一波。但是印度作为第一大人口大国，劳动力便宜，印度布局这个制造业也已经很多年了，所以说制造业必然会向印度转移。但是印度到底能承接多少，转移效果怎么样，这个确实跟印度自身的国民性、跟它的宗教文化有很大的关系，跟它的基建关系更大。但是不管怎么说，不管有多困难，不管发展的多慢，印度的制造业崛起，它只是个时间问题。这一点啊，似乎不用怀疑，这简直是个必然。因为对制造业来说啊，印度就是个洼地。制造业这肯定是要搞全产业链的，叫全行业分门别类，每个行业你都得有全行业的。那对你这个国家的基础硬件条件就有一定的要求。第一个，你的面积够大，你的人口够多，你的人才储备要够，在这方面印度都是有优势的。我说的是印度跟那些越南、泰国、马来西亚，因为印度现在跟他们是承接这个大国的产业链转移，那是被逼的。小米、OPPO 不都跑到印度设厂吗？在印度生产。所以在全球地缘政治影响之下，在全球贸易战压力之下，印度制造大概率是要崛起。这也是印度人他硬刚特朗普的底气。由于印度它也是奉行不结盟政策，所以说印度的制造业崛起，我认为是个好事。对大国来说，各的良性竞争，大家一起分担来自美国的压力。印度的制造业一旦崛起，那美国矛头也是对准它。就像上世纪70年代，美国把矛头对准日本一个道理，他现在把矛头对准中国，未来可能就把矛头对准印度。所以要从这个角度来看，印度的制造业崛起，实际上很有可能要，对吧，分担了大国的压力啊。当然了，大国和印度他们目前发展的阶段不同，各自有各自的任务，各自有各自的目标。大国制造或印度制造不能简单的理解为竞争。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